凌晨五点呢，好梦挣钱的时候，你们竟然在这里蹦蹦蹦蹦，Kiko，你们有没有听到啊？这是葡萄干呢，哪里是什么苍蝇？不相信啊，我吃给你看。七块二的幸福，每逢星期日晚上8:30，八度空间最霸本帝王热烘烘出炉。